们再来加一个新的功能哈，但是这个功能其实也不算功能，其实刚才我们的原有的功能重复应用，那我再跟各位讲它的好处在哪里哈。来，我再加一个新的记事，一样点选文字，然后呢，当然这边我可以简单的写一些哈，假设我就是简单写一个名片好了啊，不过这边刚才啊随便我先打个英文叫 card 好了哈，这底下假设我点选相机。然后呢，以后各位拿到的名片，你就可以把拍照放在记事本里头。来，比如说呢，我现在拍一张，但是我希望亮光好一点，因为这个比较因为亮光好一点有一个好处啦，对不起，啊，随便，我先拍一下看看可不可以，因为我要跟各位讲一个它特别的地方。好，如果你的名片拍得够清楚，来，我把它打勾，插进去了，有没有？这边我写一个 card，然后这个东西，然后按完成。我跟各位讲哈，记事本为什么要用那个手机的记事本？有一个好处，你记了很多事情之后，以后如果你临时想到，哎，我要记那个什么，我记得我以前曾经记过一个餐厅哦，然后就像比如说，哎，它叫大什么哦，我忘记了。那很简单，你只要这里搜寻，点下去，可以开始打字。该不会这回字打不上去？啊，打不上去，我知道，输入法换一下。这里，好，重新来，我打一下大。好，今天我拿大，你看，只要这个我的标题、内文，只要跟大有关系的，它就帮我找出来了。然后呢，这个刚才我们这个，你看他没有找到这一张，他没有找到这一张。我这一张刚才开的这边有一个叫大河，我跟各位讲，它这个有些名片它可以辨识的出来。比如说我举个例子哈，我上回社大，那个在士林社大有一个学生，他们家在滨江夜市，滨江市场那边，他在卖水果，所以我就卖水果，我就赶快把他的那个名片拍下来。好，那假设哪一天我就我记得他有一个文，但是他的电话是什么？找到文，他就帮你跟文有关的找出来。不过他现在居然现在找不到他。反正你看，他只要你的标题跟内文跟文有关，他都帮你找出来了。所以以后你想到了什么东西，或记得什么东西，以前各位都习惯记在纸张上，你记了很多纸张，但是哪一天你要临时找一个里面相关的字，你不好找。可是你现在用这个笔记型软体，它有些甚至我就刚才讲说，如果你的有些名片，它说不定还可以辨识出名片里面的字，你拍照之后，它有的还辨识的出来。OK， 这就是它的好处。我看一下和它可不可以辨得出来？看来没有，它刚才那个它还没辨识，它没办法辨识出来。OK，其实没有，它那个没有辨识出来。它现在找出来了，没有那个和。OK，哦，所以各位在搜寻上我就说你用这个笔记型软体，你的拍照拍名片，有些或者是说你干脆有一个，你以后就是你写个名片，就是
你只要收到一个人的名片，你就把他标题设名片，然后拍个照 ，OK， 把名片拍个照。那以后呢，如果你今天以后你就不用拿那一叠人家的名片了。对，所以以后如果你今天你想到谁的，你想到要找名片，你就打一个名片，然后他就把名片的都筛选出来，你再一张一张找，是不是比较快？了解吗？好，OK，好，所以笔记型软体之后，我们后面几节课会再陆续再教各位怎么那个笔记型软体，还有一些很好用的地方，包括未来我们在电脑上也可以装这个版本，然后电脑上会更多好用的就是像我们以前看的网页，我们找到一个网页不错，我们会怎么做？加到我的最爱，对不对？可是你加到我的最爱，手机有没有你对应的我的最爱？没有嘛？所以你在电脑上记了我的最爱，你在你的手机上也找不到。那再加上你在电脑上记得我的最爱，可是以后下次你想到那个，你看到我的最爱，我的最爱也顶多只有记标题，你也只能从标题当中知道，可能猜测那个里面的网页可能有什么。可是只要你把那个网页用这个软体 Evernote 的软体抓下来记成你的笔记，以后你再搜寻，它连网页内文都会帮你做搜寻，就会很方便。OK， 这个慢慢以后跟各位讲。然后，那当然，如果我先跟各位讲，如果各位有兴趣的话，你想先看，来跟各位讲一下这个 Google 里面别忘记打入我的那个名字，我的名字之前有跟各位讲过我的网站，对不对？我的网站里面的上课讲义，我录影的都放在学生课业，对不对？对，那上课讲义是我在学校讲课的，我在9月初才给学校的教职员上过这个笔记型软体，还有使用的 APP， 讲了大概2个多小时吧。OK， 也是影音的教学。这个笔记当中我已经有教了一些部分，各位如果有想先预习的，可以先预习。那之后的课程我们还会再跟各位仔细的一个一个讲到，好不好？后来这个讲完之后，很多老师都觉得很好用，所以各位可以有这个可以先去学习一下，好不好？好，那我们今天就先上到这个地方。